嗯？梅西，看这是什么？妈妈给你准备了 costume。哎呦呦，哎呦呦，哎呦呦，不对啊不对，哦呦呦呦呦呦呦呦，哎呦，看看这是什么？嗯？你要过来戴吗？嘿，嘿，哎呀，真好看！这是谁家的小狮子呀？这是什么？真好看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可好看了？嗯。哎呀呀！我是这个村里最靓的仔。这是什么？妈快给你穿衣服好不好？哎呀，啾，好。哎呦，好了，去吧，miki。Moments later. 妈妈，看看你们都拿回来啥玩意儿啊？哇！那我们尝尝这个。哦，好吃吗？梅西呀！sit。咦？尝尝这个呀。嗯，哈，嘿，嘿。好，下一个，噔噔噔噔噔噔噔。这是什么？对呀。妈妈拿勺呢，拿勺。哎呦哎呦哎呦！哈哈哈。